这里怎么说？魔女到西双版纳，我们实现了热带水果自由，总共花费是50-60块钱吧，也不便宜。魔女扎营过的地方很多，还第一次扎营在芒果园里。大家早安，魔女新的一天又开始了。昨天魔女到的地方就是西双版纳，它的首府景洪市。那么大家能看出来，它整个是坐落于谷地当中，也算河谷吧，因为澜沧江正好是穿城而过。魔女到这个地方，才对这个地方有了更多直观的感受。早晨又把我热醒了，现在就是准备洗漱做饭，到了9点了。这是买的自拍杆，研究一下。洗漱完吃点饭，到中午我会骑摩托车带着大家去西双版纳的市区，准确来说应该是景洪市区吧，带着大家去溜达。昨天晚上这个果园的大哥过来了，他看我在这扎营，不但没说什么，笑嘻嘻的，还特别好。他家就在下面不远，我们等一会去打水，今天晚上还要洗澡，把那个洗漱的水袋打完水晒着。晚上冲稍微有些冷，熬一些稀饭。昨天晚上还有剩的腊肉，吃2个面包就可以了。等回头我们去市区溜达的时候，再买些补给回来。明天有雨，显示今天下的，今天没下。我在想要怎么把这个地方给它整理一下、打理一下，让它更宽敞一些、更方便一些。就是把砖搬到我洗漱那个地方，做一个小台子。把沙再往这边清一清，下雨的话它不积水，可以往这边流，往那边流。这边的话基本上就不用怎么动，把木头啥的剪一剪就可以了。非常完美，带水带汤，把它先放在那个洗菜桶里泡着，刷出。好多朋友是把昆明还有西双版纳列入云南最难扎营的2个城市，光这个地方我找了2个小时。虽然看不到整个市区的全景，已经很知足了。从这里到市区大概是4-5公里左右，不算太远。主要是我们摩旅骑摩托车方便。西双版纳不知道是不是云南最小的一个自治州，好热。其实在南方扎营的话，最烦的就是这些蚂蚁小虫子会往帐篷里面进，包括收纳包上、桌子上。刚才我那个气罐它都爬上去了，不知道热不热，并且蚂蚁非常大。可能是我炒菜太香了，所以说它们都进来了，看跑得也挺快。是不是他们也知道快下雨了，在打洞呢？这个是它洞穴吧？这个大。哎呦，搬一个大的石头出来。没有水了，得先去打水。走，钻过去。大哥家很近，走这个岔路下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橡胶树挨了不少刀，几十刀是有了。昨天晚上上来的时候，发现路两边橡胶树也多，包括昨天晚上去那边的山上，那个橡胶树更多。大哥，大哥不在家，不对呀，他车子在。这是拉的水吗？掉了。我发现那边果园里也掉了很多。不是这个沙，它太重了是吧？压下来了。就是小枝子结的果子太大掉下来的。对。明白了。我走在路上，这些芒果有的就夸夸的掉。大哥告诉我，往前100米还有户人家，他这边没水，像他车里拉的都是农药，给这些树打农药。澜沧江的那边应该是有个水电站。天不够通透，还能看见远处的山更高，有点远呀。这回头拎着水上来累坏了呀。
有的芒果都挂上袋子了。哟，好多这个是跑山鸡，是走地鸡。不咬了，对，小狗可爱。哈哈，见着我直摇尾巴。刚才打水的时候，大姐说这个地方不能搭帐篷，说是包的人家的地。然后大概的意思是说啥呢？就是我在那边露营的话，一个是防火，还有一个就是说芒果要丢了，这个责任怎么算？然后我就直接收拾东西吧。他说水可以打，但是不能在那露营。他说那边是他们承包了100的地，这怎么弄？收拾东西。他跟我说那边地主人家有可能会骂，说不让在那露营，就是我露营那个地方。然后这里要么不用，要么就给你。不用，我直接收拾东西就换地方了。就是说之前也有人在那搭帐篷，说被骂走了，说被一个地主给骂走了。你不用拿人家那个果，人家我们也是，啊，你杀人家的果就行了。没有，他也知道我们是在那露营，也不会去拿，但是他就这样说，他说那是他的地。把装备简单擦一擦，现在起风也挺凉快的。那么就来一首音乐，我们收拾装备下山。
溜达到下午的快5点钟。怎么说呢？太热了，搞得我一点都不想溜达。我是一看到他这边有个门头，写的是一个村子，过来看了一眼，没想到这边卖吃的喝的还挺多。现在呢就是去扎营找露营地，不行离开市区吧，离开市区好一些。一骑起来非常凉快，一停下来身上止不住的流汗啊！因为我重装的原因，其实把东西卸了会更好一些。回头看看不行，直接找个便宜的民宿啥的住上。今天晚上先露营。我觉着来西双版纳的话，要做攻略，就是看一看哪些地方值得打卡，规划一条路线，用1天的时间可以把它逛完。像我这样就是瞎跑乱逛，看着哪就去哪，也不大好，浪费时间。开始堵车了哟。我导航的地方是20多公里，勐韩镇到一个镇上，我想扎营在澜沧江的旁边。路边有大象的雕塑，这种风格的确很独特哈。野象谷，像这些景区大部分都是收费的。其实我特别想买点肉，就是怕下午坏了，所以没敢买。像很多街道特别有少数民族风情，反正骑行的感受或者是视觉的观感是很好。咱就主打一个少花钱，光逛溜达就可以了，要实惠一些。这里应该也是一个打卡的地方，告庄西双井。很多房屋的建筑也是有特色，民族的味道很浓，很少见在其他城市，很漂亮。看一眼澜沧江，水流量也挺大，但是有两边的小码头称湄公河，不是到了老挝才称湄公河吗？还有一些快艇。这边半山腰全部是别墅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个古寨。到了桥底下，旁边就是澜沧江。我打算搭一个大帐篷，今天晚上就会下大雨。先把东西卸了，我们先去打水，打2桶水，等一会儿再搭帐篷。在勐韩镇那边溜达，卖吃的喝的太多了。过去桥就是夜市，在那个桥底下。其实在这边草地上扎营也挺好，但是连续的下雨的话，会非常潮湿，很难受。并且还不一定让咱露营啊，加点水，好嘞，谢谢啊。这边是农家乐，祝这个老板发大财。
我们现在回去先搭帐篷，然后再做饭也快。但是今天是排骨，这个是薄荷排骨。摩托车正好也淋不着，像这个地方就稍微脏了一些，还好我稍微的用脚打理了一下，一些筷子它们吐的骨头。这天老是黑，现在到8点了。刚才有个钓鱼的大哥给我说，周围这边的红火蚁是咬人之后2、3天不太好的，尤其是一下雨或者涨水，蚂蚁全部往上面爬。像这款大帐篷的内帐给我发错了，发的不是吊床的，并且它还是老款的内帐。那么后期的话，直接再发到西双版纳的景洪。小飞虫多了，先把蚊香点起来。现在我浑身又流汗了，停下来还挺凉快的，一干活就不行了。直接点2个，一边1个。这个小飞虫太多了，我都不敢在我帐篷里面亮灯了，全跑我帐篷里面去了，烦得很。这个肉一闻味道好大，我们先给它使劲冒一冒，放点姜，放点葱，去个腥，没有料酒。这个菜硬邦邦的，还扎手，这里关键是炖能炖熟吗？现在就是把薄荷叶全摘下来。排骨洗了2遍了，挺费水，就还剩大半桶了。到点老抽，马上要金黄。晚上10点钟吃上了饭，这个排骨刚才吃了一个，味道非常好。主要工序都是对的，无非就是没经过油炸，油炸的话可能会更好一些。像这个薄荷的话没那么脆，但是炸完的薄荷非常吸油，会油腻，这种是刚刚好。啃一块给大家看一看。我倒的油不是特别多，所以煎的没那么脆。排骨没那么脆，这个菜我刚才吃了一口，感觉特别好，但是不知道叫啥。反正那个大姐给咱说了，就这样做，咱就这样做就对了。这个青菜吃起来有点香香的味道，形容不出来。那我们就先吃饭，等一会的话，我们还有水果盛宴。说实话，今天我去那边的水果批发市场，也是一个必打卡的地方吧。一进去，果香四溢，水果的品种又多，大家也看到了是吧？我买的我都忘记叫什么名字了。吃完饭，我要把这边一收拾，品尝水果。今天拿的快递是肥皂。羊脂膏也是我们的国货之光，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可以到橱窗用它直接洗头，演示给直播间的朋友看，一直聊天去了。像这个肥皂的话，它是没有高科技，配料表很干净，非常容易起泡，并且适用任何的皮肤，不管你是油性皮肤还是干性皮肤，洗头也可以，洗脸洗澡都可以。把手上油污去一去。洗头蹭个2、3下，它就起很大的泡，并且起的泡
这个怎么说，是吧？很柔和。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这个应该是热情锅。我们把这个海参锅吃了，那个大哥告诉我开一个口，把蜂蜜放进去吸就可以了。这个的话，这个忘记了，反正也像是这个热情锅，就是先吃2款。不对，这个我感觉要坏。世家锅，那么这个就留着明天吃。吃个世家锅，吃个热情锅，这个应该剥皮。酸甜，口感的话有点像火龙果那个肉感，好吃，酸甜，但是不便宜啊，这一个有点沙粒感，火龙果的口感加上酸甜，甜要大于酸。今天属实有点奢侈，那一个果世家果一个是18，就那一个。来尝尝这个哈，这个不知道怎么吃呀，这也白吗？也好，挺脆。这个应该是不能吃，吃里面的。稀的吗？这是？里面籽儿形容不出来，大家看一眼。只能说也是香香的，哈哈，甜香，甚至就都有点花的味道了。一般，我不喜欢吃这个。里面像不像那个动物的卵一样？这样看是不是有点像那个动物的卵，是吧？就这样吃。是不是这个籽里吐出来？滑滑的，像果冻一样。帐篷里面又来了个不速之客，好多的腿儿，爬我鞋子上。